文大公天，大道之行也，天下为公，官当是修我。哎呀，听组长请较好。组长手机的电话啦，组长手机的电话啦哈，电话听看卖，谢谢啊。哦，好们啊。左右所用，右所掉。翻看古道汇集者，该有所用，男有分，女有归，其起地呀，不必当于起。立其不出于心呀，不必为己。是故无必而不兴，而且团结而不足，互为好而不必，是为大同。你字里文。你字里文讲大同。太上清净经，老本愿，大道无形，天欲天地，大道无形，运行而我，大道无名，永用万物。我不知其名，永远活道，无道者，有情有道，有同有情，天清地浊，天动地静，南清入毒，南东入静。三本有我，心万物，清净独自然，当者正知己，人灵相清净，天地悉界开。平其心，心主清，自然了了不心，难得小灭，所以不能者，为心未定，用未见也，能见之者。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；外观其形，形无其形；观观其物，物无其物；三者既无，非见于空；观空亦空。所
空无所空，所空即无，无无亦无，无无即无，单言相即，即无所即，欲气灵生。欲记不生，即是真正，真常应物，真常得受，常应常精，常清正义，如处清净，渐入真道。既入真道，名为得道，虽名得道，是无所得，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，名无之者，可传圣道，我本愿。上师无精，下师好精，上德不德，下德即德，即德之者，不明得德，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。唯有妄心，必有妄心，即经其神，必经其神，即调万物，必调万物，即生贪求，必生贪求，即是烦恼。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变作毒药，流浪生死，相沉苦海，应失真道，真常之道，五者自得，第五道者。常清净义。好，再一次。好。太上清净经。我本愿。大道无形。性欲天地。大道无情。分行日月，大道无明，中庸万物，我不知其名，光明佛道，无道者，有清有毒，有动有静，天清地毒。天动地静，南清入毒，南动入静，根本流没，离生万物，清者独之源，东者正之基，人灵相清净。天地色界归，故人心好清，以心要紧，人心好静，以欲牵制，常令牵其欲，以心自静，
平其心，一心自清，自然六欲不生，三毒消灭，所以不能者，为心未定，欲未见也，明见之者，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，外观其形，形无其形，观观其物，物无其物，三者既为见于空，观空亦空，空无所空，所空既无，无亦无，无既无，三言相接，接无所接，欲气灵生，欲气不生。即是真正，真常应物，真常得性，相应相精，相清正义，如处清净，渐入真道，既入真道，名为得道。虽名得道，是无所得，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。天五之者，可传圣道，脑筋活，上士无精，下士好精，上德不得，下德即得，执着之者，不明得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唯有妄心，既有妄心，则经其神，必经其神，执着万物，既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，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，烦恼妄想，又可身心，现则毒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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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流浪生死，相沉苦海，应是真道。真常之道，五者自得，第五道者，相清正义。哦，爱上老君说清净经。